Right now, China is hosting the Asian Nuclear Energy Conference to work closely with others. If this succeeds, China and other countries will be closely interconnected in energy industries, paving the way for deeper cooperation. And energy is the lifeblood of our planet. So we need to stop this once and for all. What did you have in mind? Chinese nuclear energy expert Sun Yaoquan is our best shot. The important documents we need can only be found in number 2 nuclear research lab and on Sun's laptop. However, the lab is impenetrable. They have incredibly tight security. Therefore, Sun Yaoquan is our only chance. I can do it. Me too. Although Professor Herman is still hesitating. But we've already got his family. He'll be cooperating very soon. Those will be our missions then. 消除的前期因太空微小颗粒撞击产生的影响，经评估分析，太阳翼发电性能状态正常。这是我国航天员首次完成在轨航天器舱外设施的维修任务。10时10分，太阳翼修复工作圆满完成。接下来，航天员按计划继续。 哟，小柳啊，快进来，快进来！老孙呐，华泽集团的小柳来了。来，快请进来，刘总。不用换了，不用换了。哎呦，我一点心意，一点心意。孙总，你好。来，快请坐，坐。好。好，是不是又碰到什么技术难题了？小解决不了啊。孙老。 这可是最紧急的一项任务，那还等什么呀？赶紧走。您坐，别着急，您听我跟您说清楚。是这样，江城能源谈判失败，您肯定都知道了。这个戴安啊，频频指责我方根本就没有诚意合作，认为我们中国根本就没有掌握第4代高温气冷对核电技术，是怕泄露真相才演的苦肉计。你还胡言！ 这明显是有人不想我们跟国际合作。是，我也跟您透露一下最新的消息。其实近一段时间，首城电力公司一直在跟我方接触，希望能够合作。但是江城事件出现以后，他们的态度一下子就变了。我想一定是受到这个戴安的影响。为了彻底打消他们的顾虑，上级决定了提前召开原本在下个月才召开的 亚洲核能高峰论坛，邀请各国能源企业代表前来参加，表明我国始终秉承合作共赢的格局和态度。这是好事儿啊！我能做什么呢？领导的意思是请您作为代表参加这次会议，系统地介绍一下第4代技术，特别是高温气冷对核电技术，打消世界的疑虑，证明我们中国核电的能力。哎呦！ 这我合适吗？您太自谦了，这第4代技术是您一手立项推动研发完成的，您不合适谁合适啊？要不就让我学生小欧替我去吧。算了，整个研发过程呢，他都参与的。你看我这年岁大了呀，记忆力又不如从前，我就生怕记错了再说错话，给国家丢人。您放心，上级决定
您可以携带私人电脑。这不行，我这电脑非常重要，我也很少带出去的。我们当然知道您的电脑的重要性啊，我们会做最严密的防护，而且上级也决定了，请国家安全部门的同志来配合我们做技术支持。孙老，行，既然是国家需要，我这把老骨头啊，就走一趟去了。孙老，您能出山啊，我这颗心真的就踏实下来了。行了，那我也不多打搅你啊，我改天再来看你们啊。来，走了。哎，好，今天来看看你们啊，我这心里就放心了。看你身体状态这么好，好，有机会再来拜访你。好，别走好，好，就不送了啊。好嘞，再见。孙老，再见。慢走。好，再见。拿着那电话，下边也没有信号。要是没有非常要紧的事儿，别打扰我。知道了，又要开启你的战斗模式了。这次会议的焦点人物，也是主发言人，是我国新型核电站连海核电站的总工程师孙耀宽先生。孙耀宽先生今年75岁，是中国核事业的早期工作者之一，投身核事业几十年，是元老级的人物。孙先生平时是在延平和连海两地居住，他虽然年事已高，身体状况却很好。这次会议中将由他向大家介绍他自己参与研发的第4代新型核电技术，也就是高温气冷堆核能技术。这也是这次会议当中最重要的议程。这个孙耀宽，就是我们这次行动需要重点关注的人，也是我们要协同保护的重要人物。所以，对于他和他相关人员的备调，会后立刻开始。柳新年，华泽集团总裁，也是与国家能源局共同主办这次会议的主办方负责人，中国能源民营企业的带头人。刘总在忙吗？那我打扰一下，我听说华泽集团是这次亚洲核能会议的主办方之一，我能不能请您帮个忙？这次会议的接待工作是由接待小组负责。为了确保万无一失，小谭，你全程跟随，负责会议中心内部的接待工作。明白。马姐，除了对于孙耀宽和他相关人物的备调工作之外，还需要搜集和整理参加这次会议全部人员的资料以及相关情报信息。忙不过来的话，刘伟健，你配合。陈秋，你的部门需要负责会议中心内外全部监控视频的侦查工作，排除有间谍进入的可能。明白。好，你这次就坐镇指挥中心吧。那你呢？我跟着安保组一起负责接送孙先生，保证他在路上的安全。如果说有间谍行为，那孙先生和他的技术将会是最大的目标。老孙呐，延平市国家安全局的杨光同志来了，为了会议的安全，想跟你再聊聊。好，我就来啊。哦，老孙啊，上来了。
快来！哎呀，我这岁数啊，还没到照顾不了自己的时候吧？行了，孙先生好啊！你看，这不就派人来了吗？哎呀，小杨同志，辛苦你了啊！不辛苦。哎，坐坐坐。其实啊，也没什么好紧张的。咱俩这么多年风风雨雨的，什么阵仗没见过呢？当然，我也理解啊，这种高级别的科技会议，国家安全部门是必须介入的。所以，像杨同志，该问什么你就问，别有顾虑。就是不用担心我，也更不要啊对我什么特别对待。你别看我这么个岁数了，身体还行啊。上个月我们不是体检过一回吗？什么毛病都没有。太好了，您这现在是老当益壮。哎呀，有时候啊，我总是在想，要是再能活上20年，多为国家做贡献啊，这就真是最美的事情了。您已经为国家做了太多的贡献了，从您开始工作到现在，有40几年。50年，50年了。哎呀，那会儿啊，还是20多岁的毛头小伙子，从老3线戈壁滩起开始参加工作，干到现在的延平。有时想想那时候啊，真是太困难了。可现在你看，啊，咱们国家已经成为这样的强国。国泰民安，一切都值了。咱中国人啊，就没有过不去的坎儿。这边请。前方是我们国家会议中心的大宴会厅，您请。这边是我们的3号厅。我们的会展中心呢，是一个集交流交易为一体的国际化平台。我们会为您打造非常舒适的环境。我们的会场最多可以容纳300人，而且环境呢是整个城市最优美的，价格呢也是同行业最低的。您可以看一下我们前方的液晶显示大屏，也是我们目前最高端的液晶显示屏。来，您跟我来，这边请。The 135th one. 135th? Yes. They seem to be renovating the main venue. This is the nearest omnidirectional signal jammer. The Chinese must have made it. I can't decode it. Time for plan B. I'll do it myself. Professor, here's all the equipment needed for the experiment. This floor is entirely off limits to the public. We have people posted outside 24/7. So please take a look. Do you have anything else you need? Equipment. This is all. But I have to say, I'm not 100% sure the experiment will be successful. Well, Professor,
I think you need to think of your family. I have a feeling you will have to be. Here's the list of what I need them. Hello, it's me. The train's arrived. We all know what we need to do. We're getting something out of this prior agreement. Meantime, there is no need for us to make any contact. This nuclear energy conference won't be successful.你在干嘛呢？我在工作啊，在检查麦克。喂，你好，信号正常。3号位置，全部会议车辆按照组委会安排的路线到达酒店，代表们和我们统计的人数一致。身份核实完毕，没有发现合议人员。金先生，空调温度是火锅啊，需要调节一下吗？啊，不用了。好，可以吧？可以。哎，孙先生的车已经向着国家会议中心出发了。按照现在的路况，大概需要20分钟。路上暂时一切正常。你那边呢？我这边一切正常。随时保持联系，一会儿见。各位是注意啊，各位是注意，还有45分钟会议就要开始了，各位是注意收集情报信息，有情况第一时间汇报。
么样？一切正常吗？正常。孙先生家也 OK 吧？很安全。孙先生的书房在地下室，里面装的是有线电话，应该是安装了信号的屏蔽装置。嚯，这防护够谨慎的。跟机密文件打了一辈子交道，谨慎已经是本能了。都准备好了吧？没问题。主会场加装了信号屏蔽器，我们跟安保组也做了严密的防护，一旦出现变故，会第一时间带走孙先生及涉密文件和他的设备，我亲自负责。但愿今天一切顺利啊！3号画面，放大。桑德鲍伊、赵亚宁，他们怎么在这儿？名单里有他们吗？没有，绝对没有。我们复查了所有的名单。那他们怎么会有参会证呢？我去查一下。你重点盯住他们2个人，密切监视他们的一举一动。明白。查清楚了，名单里确实没有他们，但是赵亚宁跟桑德鲍伊作为华泽集团的合作方，今天早上被临时添加进来的。华泽集团怎么有这个权限呢？为什么没有告知我们？华泽集团是主办方之一，是国家能源局的战略合作单位，工程龙头企业，它有这个邀请权限。今天早上从 VIP 通道直接添加进来的，没跟咱们打招呼。还真是神通广大啊！刚才我们通过数据的分析，已经很清楚地认识到，世界的未来在于能源，而能源的未来在于科学的进步。今天我可以自豪地说，我们中国的核能技术团队已经攻克了高温气冷堆核能技术。接下来，在连海核电站2期工程中，华泽集团将负责建造，并且正式试验运行高温气冷堆的新机组，这将是世界核电史上一次突破。在这里，首先要感谢国家能源局给予我们的信任，以及华泽集团对这个项目的鼎力配合。1号，情况怎么样？谈清楚了，赵亚宁是受华泽集团总裁柳新年发出邀请与会的。这个柳新年是这次核电项目的主要负责人。桑德鲍伊呢？也是被邀请参加的吗？莫斯商贸集团是周南店长的合作商，也是华泽集团亲自发出邀请的，资质很合理。我知道了。会场内部目前情况一切正常，监控那边有什么异常吗？暂时没有发现。那我先进去了，有什么事情随时告诉我。收到。核这个字，在过去的50年，还真是让人有些紧张的字眼。近些年啊，那些老旧核电站事故频出，废除核电的言论从未停止。为此，科学界提出了安全性高和废物量少，而且能够有效地防止核扩散的第4代核电技术。这总共有6种堆型：高温气冷堆、纳冷块堆、超临界水冷堆、铅冷块堆、气冷块堆，还有熔岩堆。其中呢，高温气冷堆被认为是最有安全优势的第4代堆型。目前，我国已经实现了高温气冷堆的商业应用，相信在未来的50年，甚至100年后，核这个字一定会成为人类的朋友。我们将善用核这个地球赐予我们的资源，将它用于科技发展、国家建设，让核能持续不断地给世界带来最温暖的能量。
这次啊，多亏了刘总帮忙，这么紧急的情况也能给我们安排上。既然你能来，什么都好。孙先生，我给您介绍一下，这位就是我跟您提起过的立德集团的副总裁赵亚宁女士。孙先生您好。你好，早就听刘总介绍过了。你可是中国和外方诸多项目交流合作的桥梁。谢谢孙先生，今天有幸听了您的演讲，受益匪浅，希望后面还有机会好好去拜访您。行，找机会吧。啊，先走了。好，您慢走。孙先生，这包要不要我帮你拿着？哦，不用了，等我一会儿。好。哎，正好，刚才安保说孙先生进卫生间半天没出来，去看一眼。孙先生，孙先生去上厕所啊，10分钟了还没出来。欧先生担心，刚进去。孙先生，欧先生，哎，孙先生在里面半天了，没反应。孙先生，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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我们进来了啊！开门。啊，孙先生，孙先生，找医护，找医护，快叫救护！瞳孔无收缩，颈动脉无搏动，病人疑似心脏病发，立刻注射肾上腺素。通知医院，赶快准备好心脏复苏设备，开辟特殊通道。杨柱，会场已经封闭了，除了35名接待组员工和6名国外代表还在登记，其他人都已经离开了。欧先生，您还需要多久？全部文件的筛查，估计需要1个小时吧。能不能再快点，欧先生？孙先生电脑资料过多，做过特殊升级，硬盘容量很大，这已经是很快的了。那如果你绕开硬盘，直接从后台进入访问程序呢？小田，你说怎么做？这台电脑，你进来说吧。这台电脑应该是自带访问系统，所以它可以快速识别最近访问的上百条记录里所涉及的硬盘文件，这样可以不打开具体的文件。我看可以通过访问文件查询有没有你接触过。好主意，你来吧。我来吗？你来。哦。检查完毕。这台电脑今天到目前为止只有3次访问记录，电脑上显示今天的访问记录都是孙先生亲自访问的，而电脑中也没有出现任何拷贝或者转移的迹象。其中核心的高温气冷堆核能技术文件夹访问时间分别是下午13点37分、14点17分、
和15点33分，停留时长分别是1分24秒、2分04秒和3分11秒。这确实是会议上孙先生本人的3次访问记录。好，陆先生，按照规定，为了防止泄密，这台电脑暂时需要交由我们3处保管。等到今天的事情调查清楚之后，我们会邀请您和孙先生的工作小组一起，对这台电脑进行2次复查，确保没有问题之后移交给华策集团。好，孙先生怎么样了？等一下我陪您一块儿去医院，但是现在当务之急是把电脑安全转移回3处。这个我去吧，让张磊、王红跟着我就行。那你们3个人留在这儿，让安保人员配合你们一起查看今天所有的监控录像。我需要孙先生到达会议中心之后所有的行动线还有时间线。好。张磊、王红，你们2个人陪着黎科护送这台电脑安全到3处。明白。谭耀多，你送他们上车，在停车场等我，跟我一起陪欧先生去医院。从现在开始，所有人的行动必须报备，不得擅自行动，随时保持联系，明白了吗？明白。They switched lanes.黎科，有辆车好像一直在跟着咱们。黑色的吗？对。多久了？咱们从会议中心出来就开始了。再快点，摔了他。再快一点。黎科，前面堵车了，打伤人，走应急车道。Police hat, stop falling.2024年4月20日下午17点10分，封存编号为00243，一级物证留此存证。
得，辛苦了啊！没事儿，哎，回见。慢点儿。孙先生确诊为突然心肌梗塞。从他之前的体检报告来看，病人之前没有疑似发病史，也没有相似过敏史，对吧？好像从来没有。孙先生一直对身体的保养很注意，半年一次体检，而且饮食清淡，血压、血脂都很正常。但有一件事很奇怪，1小时前，孙先生的心肌中突然释放了大量的水解酶，没有提前发现任何症状。这是心包填塞导致的心脏病发作吗？是，你说的很专业。不过情况暂时稳定住了，可还是没有脱离危险，所以现在暂时还不能探视。而且病人发病太过突然，可能还需要一段时间才能确定病情。医生，麻烦您给孙先生再做一个仔细的全面检查，他的皮肤、血液、消化系统、淋巴系统都要检查，全面排除孙先生中毒的可能。How's everything? Damn it. 什么情况？杨处，情况是这样的，这个人叫李明浩，亚洲能源公司代表，延边人，现在入了外国籍。他尾随孙先生来到这个地方，在这儿徘徊了将近3分钟，然后一直看向卫生间的方向，这引起了我们的怀疑。我们去查了他的住处，他就住在会议中心。可是，在10分钟前，他私自外出，乘坐共享专车离开了酒店。去哪儿了？不知道。全面调查这个李明浩全部的资料，尤其是跟孙小宽有关的。好的。联系 APP 平台，查出这辆共享专车的目的地。明白。是吗？嗨，先生您好，请问需要点什么？我想要2杯咖啡。好的，咖啡您稍等，先喝杯水吧。水是免费的。哎，是的，是的。好，谢谢啊。嚯，黑金之王，
这还挺厉害啊。Who are you? 李明浩。What are you seeing? 说中文。你们俩谁呀？我认识你们吗？我们来找你了解一下你和孙先生的事情。不是，哥们儿，你说的是哪个孙先生？我认识孙先生可多了。孙耀宽。你说的是老孙啊？那我太熟了，我们上午还在一块儿呢。那怎么了？开完会以后，突发心脏病，现在病危。哎呦，你看我就说嘛，不要让他们让孙先生这么辛苦，我就觉得早晚得出事儿，赶快通知家属啊，我签字。Who are you? 李明浩。What are you seeing? 说中文。你们俩谁呀？我认识你们吗？我们来找你了解一下你和孙先生的事情。不是，哥们儿，你说的是哪个孙先生？我认识孙先生可多了。孙耀宽。你说的是老孙啊？那我太熟了，我们上午还在一块儿呢。那怎么了？开完会以后，突发心脏病，现在病危。哎呦，你看我就说嘛，不要让他们让孙先生这么辛苦，我就觉得早晚得出事儿，赶快通知家属啊，我签字，人医生不能认，你知道吧？今天在会议结束之后，你独自一人，在卫生间门口等了孙先生3分钟，而且刻意避开所有人的视线，你想干什么呀？你觉得我想干什么呀？上厕所呗，我走到门口又不想上了，不可以吗？让开！我去卫生间确实是去找孙先生，可孙先生的发病跟我真的没有关系。哥们儿，你这证是真的吗？证肯定是真的。找他做什么呀？我找孙先生主要是表达一下我方的一些诉求，也是我这次来延平的一个秘密任务，是我们老板亲自给我布置的。具体是什么诉求啊？建第4代核电站，我找孙先生想好好单独聊一聊，结果他去卫生间了，我想等他一会儿，他一直不出来，我就走了，就这么简单的事儿。那你见这个夏川米，也是你们组织的意思吗？不要抱有侥幸心理，他已经在门口被我们的同事摁了，你先说还是他先说，这区别很大。都是哥们儿，反正身上没带着录音设备吧？肯定没有录音。其实这事儿也不是不能说，只是我不想让别人知道，因为这会影响到我的家人和我自己的安全，所以我就是想。如果你要是无辜的，我们就是保护你的人；如果你要是违法犯罪，我们就是把你留在这儿的人。我说的够明白吗？明白。我见夏川敏，就是查一查我在中国账户里面的余额。哎呦，还有黑金呢！你看这话怎么说这么难听？什么黑金白金呢？像我们这种外国人经常来中国出差的，这相当正常。不是中国人啊！我是中国人啊，我延边的。哦，那你哪来的钱呀？好处费嘛。多少钱？80。谁给你的呀？这跟你们就没啥关系了。我们业内几个合作伙伴。那是通过怎么样一个方式？就是这转账呗。那扫码不行啊。后面看一下你的银行卡吧。这哥们儿说的都实话，你看。谢谢。
马上给我查一下硬核信托银行延平分行这个账户近期所有的收支明细，越详细越好。给我5分钟。哎，哥们儿，你说咱小哥仨啊，在茫茫的人海当中，咱们能相遇，是不是缘分？绝对是。我特别了解中国这办事不是那么简单，绝对的，太难了。要不咱私底下解决啊？怎么解决？我给你拿这数，500万，成交。你需要我做什么你就说话。哥们儿，我给你拿我短口弦儿，别谈啊，别谈。你是不是逗我玩呢？你那样，哥们儿，我本来是想要给你那兄弟也拿这个，你别跟他说，我都给你，10万块，我的底线了。抱歉啊，你的底线我不接受。你说的没错，1周之内有80万元转入了你的账户，化整为零，用了几个不同的 IP 地址进行的网银转账，但是我们也对这些 IP 地址做了溯源追踪，发现它和莫斯商贸集团有关。要是没记错的话，莫斯商贸集团应该是你们的竞争对手吧？如果你的集团知道你收了莫斯商贸集团的钱，他们会怎么对你？而且莫斯商贸集团为什么要用这种复杂的方式来给你汇款呢？他们想让你干什么呀？我也想提醒一下你，我们绝对相信这件事情和孙先生的病危有直接关联。孙先生的意义不言而喻，所以你接下来的话会决定很多事情。都哥们儿，我早就想跟你说，你那个钱确实是莫斯商贸集团的人给我的，而且这事儿跟核能会议有关。Hello. Mr. Henry. Sander, how's everything coming along? Well, it's pretty much down. What do you mean? I mean, it's basically down. But not completely yet. I never thought Hermes members were this naive. Mr. Henry, we're not forcing you to take the document. Others would do so happily. Sander, I trusted you for this job for over a year now, and you're telling me this? Are you threatening me? I don't care how. Just get it down, or we'll do everything in our power to make Hermes obsolete. Since its inception on the Covey Islands, Hermes members have always kept their words. That's why we had many sources willing to provide tips and intelligence. However, our clients and I are very disappointed after what happened this time. We weren't able to decode
Professor Song's house, nor the signal jammer at the venue. We couldn't copy the information remotely. En route to the venue, Song was escorted by the security convoy, so we couldn't do it then either. Stealth was vital when remotely copying the information, as we didn't want to arouse suspicion, so we only had one chance. After Song's accident, when his laptop was being transferred, I didn't think the traffic would be so bad. They might also have been wary of being followed given what happened before. So they took the emergency lane, on which there were many cameras. And right then, cars couldn't change lanes. If I kept following them, you have been too obvious. We're spies, doing our homework. It's a job requirement. Why didn't you anticipate any of that? What am I meant to tell our client? I will figure something out. They have the laptop secured. What you gonna do?喂，侯先生。小杨，老孙走了。孙先生又发作了，这一次没抢救过来。说说情况吧。我怀疑孙先生的死亡并非自然死亡，这是孙先生的死亡证明，还有诊断报告。报告中显示，孙先生的心肌释放了大量水解酶，导致心壁破裂，造成心包填塞，从而引发猝死，和谢会长当时一模一样。我们都以为谢会长是心肌梗塞，其实是氰化物中毒。孙先生身体很好，定期做体检。最近的一次体检显示，身体一切正常，怎么就心肌梗塞了呢？所以我严重的怀疑，他和谢会长一样，属于中毒。我已经安排化验室的同事对孙先生进行尸检了。你有具体怀疑对象吗？莫斯商贸集团。证据呢？哥们儿，帮我保密这件事儿，算是答应我了呗。我答应你。莫斯商贸集团找到我，希望我帮个小忙。他们答应给我300万，想在会上帮他们多打探打探关于高温气冷堆核能技术方面的情报。其实我在会之前就通过关系找到孙先生，跟他进行电话约谈。我提出给他拿2000万，希望他能帮我提供一些相关资料。没想到孙先生他果断拒绝了。会后，我还想再找孙先生聊一聊，是因为给的钱少呢，还是什么原因？但孙先生他一直躲着我。对，我发现他去卫生间，我想跟进去，但是他有随行人员在，我就放弃了。没想到孙先生出事儿了，那我的任务就失败了。所以说，之前的300万就变成现在打了折的80万。那莫斯商贸集团为什么要花这么大的代价来获取这些情报呢？这很正常，都是生意人嘛。能源是这个世界上最大笔的生意，谁掌握了核电技术，那就可以说谁拥有了一座金山。这个人叫李明浩，亚洲能源公司代表。刘丽静，你还记得吗？在我们对他的后续调查中，我们才掌握，他被捕的时候，其实已经离开了台湾军情局，和莫斯商贸集团建立了合作关系。那是不是由此我们可以推测，
王小泉对谢会长下毒，幕后黑手也是莫斯商贸集团呢。这一次他们又对孙先生下毒，他们的目标从来没有改变过，就是窃取我国第4代核电技术。那个赵亚宁，他在其中扮演什么角色？立德公关公司和莫斯商贸集团是合作伙伴，赵亚宁本人和桑德鲍伊关系也非常密切。我们回来之后，发现他们2人有多次密切的接触，我怀疑他们是上下级关系，只是分别在不同的公司作为掩护。就算不是上下级关系，至少也是非常紧密的合作伙伴。分析得很精彩，但我想问你，证据，还有更关键的，他们在什么时候，在哪里对孙先生下的毒？我们对会议中心进行了地毯式的检查，孙先生接触过的和有可能接触到的所有物件都进行了化验，没有任何问题，完全排除了在会议中心对孙先生下毒的可能性。您再给我一点时间。但事情不会给你时间。我们是什么单位？国家安全部门，一旦出现任何问题，后果是无法弥补的。去世的孙先生就是例子。有的单位和组织是负责解决问题，我们是为了避免问题，提前预判，提早解决。等出事情的时候，已经失败了。你们是搞情报工作，不是写侦探小说。李民浩，一个拿黑金的人，他说的话有多确凿，你也要深思了。我会尽快拿出证据。今晚马经理负责和安保小组共同提交完整的案件报告。好。3处小组对今天的情报支持工作处理不当，杨光、黎健每人给我交一份检讨。我向上级汇报研究后，再宣布处理结果。杨光，如果3处还沉迷在以往的功绩里，不思进取，尖刀迟早会变成烧火棍。进来。从我上大学的时候起，进入国家安全机关工作，就是我最大的梦想。到今天，在3处待了14年了，大部分的时间全都是在3处度过的。这更像是我的家。您说的对，安全只有一条路，只能赢，不能输。我不想认输。这不只是一份检讨，也是我的一份总结。我会用尽全力，调查出整个事件的真相，揪出背后的所有人。我也向您保证，我破案，我滚蛋。但是我需要您信任我，像之前一样。我从来没有不信任你，只是事关重大，我不能让这个家出一点问题。你刚才说的对，必须把背后的人和证据都揪出来，给因公出事的人，给我们内部的同事一个交代。是。
我这儿有个事儿，核能研究所需要孙先生的电脑，继续进行项目的研发，你配合他们完成电脑交接。明白。封存编号为00243的一级物证，于2024年4月21日上午11点从保密室取出。对于孙先生的离世，我和我的同事们心里都非常难过。他未尽的事业，就拜托你们了。局里考虑到不能影响你们的研发进度，所以同意把孙先生这台电脑交还给华泽集团。但是在这之前，我们的人需要对这台电脑进行2次检查，确认没有问题之后，再由你们带走，没问题吧？好，没问题，没问题。胡先生，请。请你们来复查一下吧。CDE 盘都没有问题。这 F 盘怎么锁定啊？上次没有啊？孙先生电脑有独特的安全验证系统，只有发生过未经允许的访问，才会显示锁定。千岁，什么情况？梁处，这台电脑24小时内遭到过非法侵入，被侵入的 F 盘自动锁定。什么 ？F 盘里面装了什么文件啊 ？F 盘里装的是高温气冷对核心技术的文件夹呀，是不是欧先生？是。不可能啊！这台电脑，昨天在会议中心的卫生间，我们不是检查过没有问题吗？我确认没问题。然后电脑就交给你了。没离开我手，一路我亲自带回来的，回来交到保密室了。电脑放在保密室里，有人碰过吗？我确定没有。不好意思，二位，由于这个突发状况，这台电脑你们今天不能带走了。等我们调查清楚之后，会第一时间通知你们。还有，请二位暂时保密。好，杨处啊，一定要尽快查明真相，我们的项目耽误不起啊！我们一定会尽快。好的。三处内部，这24小时内发生过非法侵入。我们3处的保密室绝对是安全的，而且也查了监控，这个期间没有任何人接触过这台电脑。但是非法侵入确实发生了，是吗？是。你怎么解释？当局给我们3天的时间，要我们找出线索。同时，局里的电脑专家也会到我们这里展开调查工作。刘卫健，你配合一下。梁处，我想直接从这台电脑展开调查会更有效。这台电脑，我们暂时就别碰了。还有啊，这件事情暂时对外保密。找你半天，在这儿呢。
透口气儿，胸闷。我不管你怎么想啊，反正我信任大家，信任三处。我当然也信任大家，也信任三处，所以我才不让他们碰那台电脑，也是为了保护大家。明白。那就像你说的，非法侵入这事儿，它确实发生了。可是怎么发生的呢？我想了半天，你说有没有一种不接触电脑就实现非法侵入的手段？我没太听懂，你再说清楚点。如果真有这种手段的话，他们唯一的一次机会就是我们从会议中心回到三处的路上。我们从会议中心出来到高架桥附近，一辆车不远不近的一直跟着我们，就跟咱们从实验室出来那次是一样的。你这线索非常重要啊！立刻联系交管部门，申请调取监控的权限，把这期全都调出来。麻烦您，这个88661这辆车放大一点。好。能再放大一点吗？我想看清楚他的脸。这现在已经是最大了。啊，那个租车公司查了吗？查了，千里达租车公司。麻烦你啊，你看一下，这是你们家车吗？怎么了？就想问一下，这车是谁租的？这个属于我们的隐私啊，我真的没法告诉你们的。你还真不想跟他走留着？没什么大事啊，不用紧张。麻烦你帮帮我们，这车什么情况？说说。麻烦你把那个租车人的身份证复印件调出来。这呢？这和用车人的一致吗？这59岁老太太。好像是不一致啊，但是这辆车都是别人代取代还的，其他的什么情况，我这真的不知道了。嫌疑车辆找着了，燕 A 88661，是用一个老太太身份证租的。这老太太跟团出去旅游了，明天回来，我把小谭留那儿了，再摸摸周边情况。辛苦。是。你这边什么情况？局里电脑专家在孙先生的电脑上面装了一个反向的追踪装置。一旦再有非法侵入的情况发生，这个追踪装置会自动反向追踪到侵入者的 IP 地址。报警装置就在我这台电脑上面。这厉害啊！守株待兔就行了。最不希望看到的情况就是有兔子出现。我走了啊！哎，下次玩啊！拜拜。刘阿姨，哎，你好，你好。你是？我是延平市国家安全局的，我想问您几个问题。安什么局？安全局。管谁的安全呢？我先给您看证件，回头您自己查查。小谭哈，你好。哎，你好，刘阿姨。是这样，想问一下，最近您的身份证都借给谁租车用了呀？我不知道啊。So, how's everything going? Mr. Robert, things aren't looking great. Our research is struggling to ensure transportation pipeline and coolant compatibility. In this case, we need at least 6 months to come up with something. That much time, damn it! I thought we could catch up to China Gen 4 nuclear technology. But they've already announced that the technology is ready. The next 6 months will be decisive. How's the plan panning out on your end, Henry? The Chinese scientist Sun Yaoquan has passed away. I knew that.
But this doesn't mean that Chinese Gen 4 technology died with him. No. Exactly. There have been a few bumps on my road here too. According to my sources, China's Huazi group has made private contact with the capital city already. So we should take action sooner than later. What action are you referring to? If we move in first, that will give us a sure advantage. That will allow us to start negotiating with capital city. Then I can have my people move further into the organization and get us what we need. In my opinion, isn't that too hasty? How embarrassing would it be for us without key technology? You think this is embarrassing? This is happening all because your R&D team is useless. But this backs us into a corner. We are already backed into a corner. Nuclear energy is the future, but it can't be a future without us in it. As the Chinese say, how would you catch a tiger's cub without entering its lair? Mr. Robot, please have faith in my plan. I guarantee we will have our own Gen 4 nuclear technology. It's me. Sander. Mr. Henry, I know what you're going to say. You know, I have put a lot of trust in Hermes, but you have disappointed me twice now. So you listen up. We have no way out anymore. Get me what I want in 2 months. Why so soon? Because we've just made a move. You better keep an eye on the news. I understand. You have my word. Hermes will never disappoint you. 我被选上了。是的，你成为了小说《拥抱》的中文翻译者。这个是电子版的合同，等我们都确认好了之后，会给你纸质版的来签字。真是太好了。卢卡先生提出，希望你先对第1个章节进行简单的翻译，作为你们沟通的样本，然后再继续后面的工作。好的。他说他对你很信任，所以今天的面谈就不参加了，之后会直接打电话给你。好。合同你还是要仔细看，这是你权益的保证，不能忽视。谢谢你，赵总。Duke, Sherry, I really don't want to say this, but you guys are my right-hand man. So far, we've had nothing go wrong in Afghanistan, Ukraine, or Pakistan. We've never missed our shot. Therefore, this time, we don't have a chance to make any mistakes. I have made another deal with our client, and we need to carry out our plan B. This time, you know, we have no way out. Yes, sir. I got it. What do we do with Herman then? Keep him here till the noise dies down. Then send him away immediately. What about his family? Keep a close eye on them. Don't let them go. If necessary, do what you need. Understood.还没回家啊？杨创，你还没下班？手头还有点事儿没处理完，早点回去休息，辛苦一天了。那个，杨初啊，有点事想跟你商量一下。说。
我想用一下那台机密电脑，我有点新的发现。什么新发现？我怀疑电脑遭到了远程侵入。整个删除防护这么严格，潜入侵入的可能性基本为零，所以我怀疑电脑在转运的路上遭到了远程侵入。任何操作在电脑上都会留下痕迹的，想要查明真相，就直接在机密电脑上操作。我已经明确说了，删除内部，谁也不许碰那台电脑。你胆子挺大呀，还跟我提这种请求。我又没偷没抢的，我有什么不敢的呀？再说，我觉得你肯定会答应我的。为什么？因为你看着挺严肃的，实际上你就是一个纸老虎。第二，你也想查明真相，对不对？我向张局汇报过了，张局同意了你的申请。你是第一个发现这台电脑遭到过非法侵入的人，所以我们对你有基本的信任。但是信任归信任，纪律是纪律。从现在开始，你白天正常上班，下班之后到我这里，在我的监督之下，才可以接触这台电脑。同时，你操作的全过程，我会做视频记录。还有，这件事情除了你、我、张局、刘伟健之外，暂时先不要对外透露。有问题吗？没问题。你这儿有吃的吗？没有，但是可以点。我需要电脑的密钥。密钥，我开机密码。多久可以搞定2天。明天晚上，我等你的结果。那是1天。今天、明天2天。今天已经是晚上了。你想吃什么？1份炸鸡，1份汉堡，3杯奶茶，再来点烧烤。马上点。1天可以。开始。来，把电脑关了吧，明天再接着干。3点多了，你也累了。明天还有吃的吗？跟今天一样行吗？1份汉堡，1份炸鸡，3杯奶茶，再来点烧烤。记着。回去的时候自己路上小心点。早上多睡一会儿，我跟陈秋说一声。谢谢领导。谢谢你啊。辛苦啊。对不起，对不起，我是不是吓着您了？对不起，对不起，不好意思啊。您是孙耀宽先生的朋友？您也是。
是。我跟您之前是不是在什么地方见过？不好意思啊，实在想不起来了。没事没事没事，可能是我记错了。那既然您是孙先生的朋友，我也是孙先生的朋友，能有幸跟您认识一下吗？杨光，燕平朝阳商贸有限公司总经理。赵雅宁，立德集团副总裁。您这英文名字是 Alicia。Alicia。OK。Sunny。Sunny。很高兴认识您。幸会，杨总。如果以后有什么生意上可以合作的地方，您给我打电话。好。那我先走一步。好，拜拜，赵总。再会，杨总。你和赵雅宁互留名片，这在哪儿见着的？今天一大早，我去给孙先生扫墓，正好他也去给孙先生扫墓。他给孙先生扫墓？从他祭奠孙先生的样子来看，倒还挺真诚的。所以我就临时决定，上去跟他正面碰一碰，看他见到我之后是什么反应。那他什么反应啊？一口咬定从来没有见过。这明显是跟我揣着明白装糊涂。从今天他的反应来看，我更加确定了，他是个有身份的人。你找我有事儿？坐。赵总，跟莫斯商贸集团接触的怎么样？一直都在保持联系。